我想这一次的专案小组会议参加了3、4次以后越来越感受越多了，越深了那么我在想刚刚我就呼应一下我们刘祖前教授跟陈明华教授的这个区位的评选，我们今天必须要想说，整个国家的经济开发，还有环境保护以及社会安定三者要来兼顾的话，我们没有理由说去反对这些开发案，但是应该是三者要兼顾。那如果要三者兼顾的话，应该是应以本于专业的那个前提之下，以专业的基础来做这些比如说区位的选择，以及看所有各项的评估不应该是以政治利益或政治导向来决定说这个位置必须在哪里。我想这一点呢，是让我们一直觉得说就像刘教授所提的，这个地方是一样是浊水溪北岸南岸，以站在海岸变迁的那个专业领域来看的话，南岸北岸就是差很多，这是绝对的，因为它是前后有壤后有虎前后夹攻的那种形式所以这个地方是二地形，然后却偏偏来设这么大的一个开发案。虽然有一部分的它的开发过程是可以来看六亲，可是，在自然现象的环境里面浊水溪南北岸事实上还是有它的差异性的。那这是第一点，我先这里先做说明。第二个，林正阳教授提到说，我们的报告针对于这些教科书上所写的生态补偿种种，是我看到了。那这里面呢，我们看不到说，如果你要做到你的那个所谓的这个生态补偿的定义，你要做故意改善、创造跟保育实力种种的，那你的作为。除了你这些讲的话，你作为应该怎么做？那如果你没有做的话，会怎么样？所以说，如果采取这些方式、这个手段的话，那么你如何建立来建立政府或者是建立你们自主的这种公正客观的那种监督的机制？因为你的开发案完成以后，这个是不可恢复的，那么长达了几十年。那不是说在环评的时候讲就算了我想这个是一个给开发单位在做评估里面的一个方向那最后第三件事情，我提到说你们这个生态补偿那可是如果连结我们 A 组的其他第一个 A1 的那个海岸地形变迁的的这个议题来讲，海岸地形变迁。那么，我想我来了3、4次，我都特别在强调这一件事。你用长期大量的抽沙的行为来扰动你的好不容易淤起来的海底地床，那你长期然后高频率每天都在扰动它，如何让生物做补偿呢？我想这是违背你的这个基本原则你的这个你所提到的原则，所以我不相信说这两个应该可以画上等号的那另外一个就是说你的那个评估报告里面对养殖跟医疗活动里面也就是在一大早那个田立委所提到的地层下陷，我想这个必须要做一个厘清了。地层下陷我们分成我个人的认为我分成3个部分，一个就是你们造地区域。那个是我们开发单位自己家里的事你因为你是填海造地，你必须要压密，你必须要经过夯实，你的地盘改良，你才能够做土地利用，做你的建设。那么这个是我想在开发单位应该在这一方面是第一优先积极来做因为那个是牵涉到你的财产的安全。可是社会上的公益呢，因为这个地区呢是严重地层下陷区。这个严重地层下陷区就是你海北来说它存在，那么它原因是什么？是因为它缺乏水资源，它超抽地下水。那么从过去，因为你的开发区位，你的并没有去用到这些土地，你是直接离岸，然后就抽沙填土，所以这些土地呢，它持续仍然可能未来还是有可能未来持续有养殖或者是农作的行为。
那么在这里水资源没有获得改善的时候，它仍然会继续抽用地下水。啊，所以我想在这一块里面，因为我们行政院有一个地层下陷防治执行方案，以及曾经在经监会研拟的国土综合复议条例，这些种种都有相关的一些配套措施。你这么重大的，既然属于国家经建重大开发案，应该要跟这几个执行措施或是相关计划如何来结合，尤其是如果你提供这个地方安定的就业，那么这里面呢，你如何进行像我们最近最热门的高铁啊，是说减抽地下水、封井或者什么样的一个措施，或者我跟各位我们开发单位讲说，这个问题不是你来以后这个地方地层下陷的持续完，反而是你自己的问题。为什么？因为它如果持续抽的话，你的厂区也会持续下陷，也会在下陷的范围内。因为地层下陷它不是像地震那种断崖，它是有一个梯度的，所以它那个深层的抽，所以你哪一天你的厂区花了6000多亿，结果呢，逐渐呢你也在下陷啊，所以我想这一点我必须要提醒你。那第三个下陷呢，就是刚刚田委员提到的，因为你这里没有水源，你从提供水源的地方，那提供水源的地方，因为你可能必须要取水用水，那么使得那个地方或水源供应不足，那个地方去抽地下水，或者是其他的拦沙坝或取水堰的那种设施，那就有可能产生新的地层下陷区，那个是一种预警式的。我做这3种对地层下陷的厘清哈，我想这个也供开发单位来参考。那另外一个，我觉得很好笑，你或许说我那个外来语我听不懂，可是我不知道你们的计划里面说要去训练白海豚没有的路径，叫他去走那个廊道。你怎么跟他沟通啊？你可以抓吗？你把抓来一只抓来把它训练吗？可以吗？这保育类的。所以你在你的 A7之5里面你提到了，你的隔离水道你得借由训练计划诱导中华白海豚游经该廊道。然后你就叫一个交通指挥去指挥讲，哇，你这样为家行，或者你怎么训练？白海豚不是1只2只我想这一点似乎，觉得好像是，很大的挑战了。我不敢，或许你有你的本事呢，或许你有白海豚的语言语录，或者是我们说那个凤你可以跟他沟通，不知道，所以我想这一部分，也必须要厘清一下。那再来就是说，你这同样的里面，你提到污水处理你报告里面提到污水处理全部都是由集中，然后管理，然后排放。可是你今天简报里面又提到有一部分是要放到人工湿地公园里面，那么这样子到底有多少会放到那里？那人工湿地公园到底有多少的量可以一天有多少量可以让你去放？或者是这个人工湿地公园呢？它是一个活水区呢，还是一个净水区？就是一个pool。如果是pool填满以后，你1天2天填满了以后，那其他的水是不是干脆就全部排掉了？那一部分是做浇灌，我想这一点是有一些也是有待要厘清因为那个跟你的那个人工湿地公园的储存量有关不可能除非你是活水池一直排这边排那边，这边住进去，这边排出去，或者那个量可能1天就把你填满了，剩下的就每天就排放。那这个承诺我不以为然，会是一个可以落实的。那另外一个再提醒就是说，如果你要用这些工业废水处理后来放到人工湿地或者浇灌，一定要承诺说你要处理到多少的程度，因为目前环保署一个土壤及地下水污染法里面呢，你不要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去创造另外一个问题尤其是你这里面很多的是工业废水，你要处理到什么程度？